好，刚才有跟你讲了我们怎么去判断风向嘛，告诉你说有等压线看等压线，没等压线画圆圈圈嘛。好，来问各位，我在这里有一个台风在我的北边由东往西跑，请问你我的风向如何改变？台风是一个低气压，有个台风从我的由东往西跑，请问你我的风向如何改变？这个有没有等压线？没有，怎么办？画圆圈圈，连过来画个圆。低气压什么时钟？低气压什么时钟？逆时钟，北半球逆时钟，切线。什么风？西北风。跑到我的北边，连过来画个圆，做切线。什么风？西风，西风，跑到我的西边，连过来，画个圆，做切线，什么风？西南风。所以有一个台风在我的北边由东往西跑，我的风向从西北风转西风转西南风。我说有等压线，看等压线，没等压线画圆圈圈，有等压线。好，我们前面说过了，等压线。掌握可以考哪里比较风速快，对不对？比较密嘛。好，假设这个是1016，这个是1012，这个是1008，好吧？阿翔，请问你，这里吹什么风？怎么办？有等压线，看等压线，应该要垂直，但是怎么样？北半球向右边偏，我说跟这大概夹几度？30吗？大约什么风？大约东北嘛，或准一秒大约东北风，不然就一定要说会偏东风嘛。OK， 可以吗？知道吗？可以。这就是我告诉你你要会的事情。告诉你要会的事情，考试题目画一张图，写一段话，问你这里吹什么风，你怎么知道？有等压线，看等压线，应该要垂直，但是北半球向右边偏。没等压线呢，画圆圈圈。不要再做旋出旋入了，就画圆圈，然后做切线就好了。不要再给我旋出旋入了，一旋就完蛋了，一旋就完蛋了，你就给我画完就可以了。这就是考试题目问你。如何判断风向？你要做的方法 ，OK 吗 ？OK， 很好。